长跑出征，寸草不生。今年天气太好了，兄弟们，我大众包出征简直就是水热火生啊！现在是下午的5:15，抢了2单。这里起一个，环球港起一个，不知道环球港它会不会有单？哎，好黑啊这里，好久不来这里取餐了，还是原计划的时候来这边取餐。OK， 呀，抢到了，谢天谢地，3个了，兄弟们。3单了啊，还有2个都是环球港取餐。因为要抢不到，我还停顿了一下，再来2个吧，再来2个让我抢一下。啊，东面单，快点出来！东面单，快点出来！环球港没单的吗？环球港其实冒的单呢，单呢，大哥，单呢！太他妈难了，再刷4分钟。妈呀，一个顺路单都没有，太难了。抢了一个，兄弟们，7块7了，再来一个吧，大哥，超市的也行啊。哎，都是北边的单啊。北边今天发财了吗？很好看的。哎呦喂，全是北边的单，我气得吐血了。兄弟们，路线是这样的啊，4个单，又是北边的，我去！今天北边的人发财了，东边的人不要吃饭了。我就要5个，我的要求高吗？啊，兄弟们，终于抢满了，路线是这样的。太不容易了，这一波单抢的，哎，他这个方向就没单，气死你！嘎嘎香，哦，在那，完了，不会卡餐吧？哎呦，我的出来了，谢谢，太感谢了，吓死我了，不然我要超时啊！最近的这个还9分钟，兄弟们，5个单取完了。没有吧？妈，全是我抢的，一个都不派。我们抄近路啊，虽然有点绕，咱们要错开高峰人群。哎，从这儿走吧。妈呀，我车没电了呀！骑起来不给力。5个单对于我来说肯定不会超时的了，抢单太费时间了。跟你们最近的这个还有3分钟啊，3分钟，快到了啊！不会超时1点啊。第一个，看到没？还有1分钟啊。OK， 送达，滑动，14块5到账。下一个是13分钟，11块4啊，不会超时1点，兄弟，咱把这个红绿灯等完 ，Let's go。刚刚那个11块4拿捏啊。大祥118，打个电话说一声。门口的大停车场，拍个照。喂，你好。帅哥你好，你的外卖到了，给你放在楼下的门口桌上啊。哦，谢谢。不客气，拜拜。7块8的啊，点送达了。还有2个，还有15分钟，一个2动，一个3动，不会超时1点。把这个重的送了，613的。好，谢谢啊。哎呀，现在点送达真的好麻烦，要点一下才能滑一下，太麻烦了。刚刚那一单是7块8啊，兄弟们拿捏啊。然后我们把最后5单送了，最后一个是11块，这一波单加起来是52块4。晚高峰第一波还可以哦。最后一个，久等了，美女，从这边上来了，点击下去，最后一个送完啊，兄弟们，5个单，52块4，拿捏啊！哦，baby， 我们去换电吧，换个电池。哇，这个电池真的耐用啊！这个是蓝色的电池啊，新电池。要想马儿快点跑，就让马儿吃够饱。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拜拜。